全屋定制和木工现场打柜子到底哪一个更好？今天咱们用一个视频分5个维度告诉你，到底怎么选才不会踩坑。板材问题、环保度、设计美观度、质量和价格。首先说说板材问题，木工师傅说生态板好，全屋定制的说颗粒板好，各说各的好，到底哪种好呢？其实都是站在了自己的立场说的话。木工说生态板好，只是因为木工的工具只能切割生态板，颗粒板密度大、硬度高，木工具很难切割，所以才会告诉你生态板好。除此以外，生态板是用实木条拼接出来的，稳定性和抗变形系数要低。柜体可以用，但是柜门一定不要选它。定制商家说颗粒板好，一样是站到了自己的立场。颗粒板造价低，稳定性强，后期售后问题少，南北方气候差异影响极小，这才是主推颗粒板的真相。第二个，板材的环保问题，木工师傅会告诉你生态板含胶少，比颗粒板更环保，这句话就是忽悠你不懂。含胶量的多少，前提是用了什么胶。我们都知道最环保的胶是 MDI 胶，但是这种胶做不了生态板，因为粘接力达不到，所以你看到的 ENF 级的板材大多是颗粒板，而不是生态板。综合比较下来， MDI 胶的实木颗粒板环保度更高。可能有人会抬杠说 E0级的板材也环保，没错，但是和 ENF 级是没法比的。第三个是设计美观度，全屋定制有比较完善的设计、量尺、生产、安装等一系列的服务流程，单说设计这一项就是木工现场打柜子比不了的。咱们暂且不说定制是机器加工，精度更高，造型和样式也更多，就说布局设计这一项，就能甩出木工现场打的柜子几条街。木工现场打柜子大多凭借的是以往的经验，或者是业主本人的操心程度，在很大程度上存在了太多的不确定因素。况且咱们都知道，柜子好不好看很多时候是柜门决定的。你还必须得承认另一个事实，柜门木工都是找到定制工厂加工的。还有一点，木工活很考验木工师傅的手艺，你遇到了好手艺的师傅可以操作，如果是拉个师傅都能让他做柜子，浪费材料返工那都是小问题。第四，说说质量，很多老辈人会有这么个观念，木工现场打的柜子呢结实，这点咱不否认，自公司和钉枪固定的确实比连接件固定的要结实，但是家庭过日子，定制的柜子也没见几个正常使用能用坏的，这点真的可以不用纠结。第五，关于价格，这点是大家最关心的。咱们简单点来说，木工现场打的柜子大多呢会比定制柜子便宜些，但并不是绝对。主要的影响因素是木工的工费水平，南方1、2线城市工费会高，现场打和定制工厂出来的基本差不多。如果你是3、4线城市，木工工费相对较低的情况，现场打柜子会比定制便宜。现在你会选了吗？对了，还有一个施工顺序上的差别，木工打柜子是要先打柜子再刷漆，而定制是先刷漆再装柜子。我知道你还有很多想说的，咱们评论区见。点赞关注，大象带你少走弯路。